哎，大家好，我是新神秘五十二区的错别字，我是赖正凯。好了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鲑鱼寿司所衍生出来的这个鲑鱼之乱了。有人为了吃这个寿司，跑去把它的名字改成了鲑鱼。这样子的改名到底会不会延伸出怎么样的问题呢？甚至你在改名的时候要注意哪些事情？还有牛年到了，如果你有生牛宝宝，可以取怎么样的名字？都在接下来的新闻内容中告诉你哦。他如果改个几天是不会有影响，但是呢，如果改了四个月之后，他的思想行为就会慢慢变喽。然后大概差不多到，两年到三年，他的性格就会变过去了。所以我们改名的作用是在改变我们后天的思想行为。其实“鲑鱼”这两个字，如果以姓名学角度来讲，我们有笔画的嘛。它其实两个字合起来是凶，是不好的。但是短暂改没关系。但以现实的层面来讲，比如说你在改，一般人不会改了短暂改名就马上去改文件啊，比如说保险。那你突然出了车祸怎么办？对对，就保险理赔一定又是一个大问题。我这次看这个新闻哈，有的人改了50个字啊，几十个字，但是那个他的笔画乱掉的时候，他的思维就会乱掉了。所以我还是不建议这样子乱改名字，因为这个鲑鱼之乱这只是一个起头，这代表说以后也可能很多的厂商可能还会再打类似这样子的广告，相信还是会有一些年轻人还是会这么做，但是我不建议，因为你一旦乱掉之后，你从此以后你的思维就会乱掉。同学，来来来，你就是改名字的鲑鱼之一吗？对对对，跟大家讲一下，你现在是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无家可鲑鱼。啊，无家可鲑鱼，身份证呢？秀出来一下，看给大家看一下。对对对。你们今天打算怎么吃啊？我们打算，我们从刚刚就开始吃了。我们12点吃一餐，2点吃一餐，4点吃一餐，6点吃一餐，8点吃一餐。那确实，如果以八字学来讲，你时运不好的时候改名，改到不好的名字，确实或多或少有绩效的影响。只是他如果时间拉越长，越没有把它改回来，他影响肯定是加，影响力会比较大一些。以生肖来讲，像属狗的，因为它吃肉嘛。对，还有老虎的跟蛇，就这三个生肖吃肉的是可以用的。但是以笔画来讲，鲑鱼这两个字是凶，大凶，因为28画是大凶，是不好的，所以建议不要使用比较好。哦，所以就是对，换一下还是把它换回来。对，会比较好，因为容易有什么血光之灾。但是现在人很奇怪哦，他现在人虽然去改的名字，但是呢，他的脸书一个名字，他的 IG 又一个名字，然后他的微信啊，或者是 LINE 又另外一个名字，所以现在的人都会有多重思想。所以你有没有发觉，这20-30年来的人思维比较乱？他会可能今天是这个个性，明天又那个个性。有的人就是说，可能我在同事面前我要叫英文名字，但是我身份证可能我也给老师改过了，但是我 IG 呢又另外一个昵称，所以任何的名字都会对我们产生力量。所以如果说你真的你的本身的名字不好，你想要改一个新的名字，我会建议你，你从你的 IG、脸书什么都整合成一个名字。人要把复杂简单化了，你才能够真正的改变你的运气，改变你的思维。所以我们改名字除了要看他本身的名字好与坏以外，我们还要再看他的，像我就会再看他的紫微斗数。我们八字是先天的嘛，那姓名是用后天去补足它，去提升我们八字。好，看他到底是哪一个宫位出问题，我们要看他先天的这个不好的行为，我们由后天再来改善它，那这才是一个完整的名字。有一个男的，他本身呢，他以前做事情都是不顺利，他的不顺利不是在于他的能力，而是在于他的思维太过计较，他动不动呢就要跟主管计较工时啊，计较这个计较那个，所以他老是不顺利。他的八字是那种紫微七煞作命的，其实是很有能力的，但是他的姓名呢却被改成为那种上班族的性格，所以他长期以来内心有雄心壮志，但是他的行为呢却做不出来。不管派到外派的时候，他会觉得说不行哦，6点到了我要下班了，我几点到了我要怎么样。后来我把他导正之后，这个人几年之后他真的做生意了，就现在在内地做得不错，他现在做贸易做得蛮好的。一个人思维变了，你自然你的结局会不一样。
牛，因为牛喜欢吃草，所以草头字，对，或是禾字旁，对，因为牛是粗食动物，可以取这一类，或是牛也喜欢宝开头的字，表示可以有休息的地方，这一生比较不会那么辛苦，对。那我们有所谓的三合，所以牛可以跟蛇还有鸡同心字、同形字的字去用，也可以。像很多宝宝出生来给我取名，我在解释这个小孩子命盘的时候呢，通常不是爸爸一直点头，就是妈妈一直点头，因为人会有基因遗传，所以当你基因遗传的时候，我们还要再看这小孩子这个基因是遗传到爸爸还是妈妈，然后再看爸爸妈妈的姓名，再从爸爸妈妈的姓名里面，把他的优点给保留，缺点给改善，那这样子才能够给宝宝一个完整的命盘。姓名学三个字其实就可以透露出许多的个性或是这个人的特点，搭配了生肖的话或许会更准。那我们现在就来一个实际小测验，我把我的名字写上来，然后请老师直接帮我算一下，看能不能透露一些蛛丝马迹。所以我是把名字写在这就可以。对，谢谢您。我写生肖吗？对，麻烦生肖帮我标记一下。帮你算一下，再接话。其实以姓名学、笔画姓名学的角度来讲，凯这个字，我们有所谓的外格，凯加外格，外格会加乙画，19画其实是挺好的，是凶。对，然后呢，刚好搭配你的兔，兔不喜欢用金，因为金会克木，所以你的筋骨要特别注意一下。对，就是可能外面行车啊，还有运动啊，都要特别注意筋骨的部分。对，是哦，因为金克木，对对，因为我还蛮常运动伤害，而且我昨天才大腿内侧，哇，真的，你可以看我脸书，没有骗人 ，OK， 搭配为了这个才故意讲这个，真的，哦，就是我真的，你有看我脸书吗？对，我之前有加我脸书，我是几天前，而且我在上个礼拜才扭到，就扭到，然后在昨天是大腿内侧拉伤，有时候会对人太好。对，就是可能会被朋友利用的，太容易信任了。对，被妈被朋友利用不自知，对，所以要小心一点。好，对，我确实很常被我的睡眠利用。对啊，你的名字整体是不错的。好了，我们可以从这鲑鱼之乱中知道说，原来改名有这么多的问题，甚至如果未来还有这样的类似的活动改名的话，大家最好三思会比较好，不要随便改名，衍生出的问题可能比你想象中来的更多。我是新神秘五色区的错别字，我是赖正凯，我喜欢鬼话连篇，但我不胡说八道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欸，你就想吃完哦？我没吃到。车区改版喽！结合中天社会频道全新计划，周末阴阳路找鬼记者错别字赖正凯当一日阴间主持人，带您一窥鬼怪故事的神秘面纱。五二会客室何慧荣化身阳间主持人，带您还原灵异背后的悲剧真相。周末阴阳路，周六晚间11点，震撼惊魂夜，拉好板凳，别错过喽！